在进入主题以前，首先有2点必须加以说明。第一，讲到台湾社会跟台湾人、台湾民族的生成，根本没有所谓天地创造的神话、溺死的存在。原住民族台湾人的史前时代，有大部分无法知道，即使能够知道，也不见得跟以后的台湾社会发展能够直接联系得起。又在汉人移民台湾人方面，就是历代的台湾开拓者，当他们从中国大陆移住过来的时候，虽然说有携带一些古代汉人在黄河流域的神话来到台湾，可是这些神话，从台湾社会的发展来说，并不具有基本价值的作用，又不曾在台湾历史上填补任何决定性的因素。这些中国远古的神话，如果是有发生过重要作用，而确实深入在台湾社会或台湾民众心里的话，那么台湾社会发展恐怕不可能像今天的台湾这样，也不可能有今天的台湾民族。而今天台湾汉人民众生活里已经成为文化遗产的传说跟故事，是讲述台湾汉人祖先的渡海、移民、开拓、抵抗、斗争的生活、思想等等，并把这些事迹流传在台湾民间，保存了古早时代的历史，例如移民的冒险故事、开垦拓荒事业的艰苦记录、抵抗外来统治跟反对压迫剥削的英雄传说等等。而这些历史却是外来统治者在其官制史书上故意抹杀掉的宝贵的历史事迹。同时，有些传说中的实在人物跟具体事迹，早就被台湾民众神格化，并且经过一代又一代而普遍深入到台湾民众的日常生活里面，成为内在生活的心理基础。例如，把古早在战乱中死难的无名尸体合葬在一起的大木公，已经是在台湾乡村到处都能看到的一种民众信仰的神格对象。由于这个大木公留下了各式各样保卫家乡的传说和故事，所以年深月久以后，不但不会被忘掉，反而已经成为台湾民众日常祈求阖家平安或地方安宁的守护神，普遍受到人人的敬仰。这就是台湾的传说跟故事深深融合到台湾民众生活里面的一个典型例子。本来神话的世界，大约都是人类史前时代对于自然环境的超现实的想象，但是台湾的传说跟故事，跟这些神话却大不相同，而是把在现实世界的历史上所发生的事实给予流传下来，久而久之，终于把它神格化，并深深融入到台湾民众的内在生活。台湾原住民族没有文字，没有留下自己亲笔所写的历史记载。然而，台湾汉人的历史记载，虽然经过了移民以后的400年之间，但是台湾从开始到现在，都在几个不同的外来征服者走马灯似的轮流殖民统治之下，结果所谓的史书几乎都是属于这些外来的统治者站在他们自己的立场跟观点而写下来的文献或游记之类。例如在满清统治下的213年之间，就有了府制5种、县制9种、厅制9种的官方统治记录跟其他的文献，数量是很多，但是这么庞大数量的史书及其他的文献，不是出于官方编修，就是由中国大陆民间的个人来写的。到了日本统治时代，台南人连横才以一个台湾人的文笔，在1920年写了《台湾通史》。这件事可以说，在台湾史上是未曾有过的一大成就。不过，由于作者本身的出身守旧，思想倾向传统中国，所以这部首次完成在台湾人手里的台湾史书，总也避免不了站在中国人方面的立场跟观点来论述。那么，由台湾人本身，同时站在真正的台湾人立场跟观点而编写的台湾史书，要等到战后10几年才得以实现的。这恐怕要以我写的在1962年出版的日文版的《台湾人400年史》作为开始。这本台湾史书是用日文写的，并且在日本东京出版，所以在蒋政权统治下的台湾岛内的台湾同胞，几乎是不可能有读到的机会。按照今天台湾实际的状况来说，住在岛内绝大部分的台湾人，大体上仍然是被外来统治者、蒋派中国人所捏造出来的似是而非的台湾史书所蒙蔽、所统治着。当然，
这些过去的或现在的外来统治者，当他们想要编修台湾历史的时候，虽然不能太过于离谱，也不能太过于全面的加以捏造或歪曲，但是毕竟是脱离不了他们统治者的立场跟观点。他们为了正当化那些残酷的压迫剥削跟罪恶的行为，无论如何都得把台湾民众最为重要的许多事迹，最想把它掩盖下去。例如，台湾人独特的民族形成的过程，被压迫被剥削的惨境，跟台湾人抗拒外来统治的英雄事迹等等，都一一加以抹煞或抛弃、歪曲或捏造，然后才炮制成合乎统治者立场的官方史书。除了这样做而留下政治产物的历史之外，他们统治者是再也不会给我们台湾人任何真正的历史。但是，我们对于这些基于政治企图所编造的史书，也不能全部看作毫无价值而完全舍弃，因为这些史书至少也是台湾跟台湾人被外来统治者征服400年的历史的证据。因此，我们还得从这些史书里尽量找出跟台湾人祖先有关系的真实事迹，以这些事迹作为史书的材料，尽可能来认识台湾人祖先真实的生活、思想、政治欲望、反抗事迹，以及各时代在客观上的社会剥削结构跟统治制度等，才算有助于我们台湾人想要改变现实跟将来发展的欲望跟努力。当我们熟悉了前面所提的2项问题之后，一方面应该把从古早时代流传下来的传说跟故事，以往的荷兰、清国、日本、蒋家国民党等时代的文献，以及近年来台湾人自己写下的史书等等的材料，加以对照研究而探求真实。另一方面，再把人类社会发展的一般法则，也就是社会发展的普遍原理，跟这些台湾的历史现实结合起来，然后努力把握台湾的历史真相，再确立台湾的史观，解释台湾历史发展的观念跟看法。唯有如此，才能对于台湾民族是经过怎样的途径、如何成立的这个迫切的首要问题，找出真实正确的答案。